好人。好，然后这首歌是就是好乐团的《我们一样可惜》，然后会想选这首歌是因为就是就是在不管在哪里，就是跟很多人一起做一起努力一件事情的时候，大家都会很开心，或是专注在工作上，然后就会忘记就是我们好像。平常的时候其实就是私底下或是个人有在很多工作或是什么可以很多挫折什么感情上，但是我们在工作就是愉快的气氛中是不会感受到这些事情的，除非就是某次比如说谁在谁回家，然后深夜聊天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原来就是对方也有跟自己一样很难过很低落的时期，对，然后就会有一种我们一样可惜的感觉，就带来这首《我们一样可惜》。
就掌声也有保护过，又有多少真让人成长。你可以很难过吗？我觉得好累啊，成为想要的模样，有着事与愿违的遗憾，抱住无能为力的悲伤。我是被梦吞噬的人啊，故作姿态却还是麻木，享受掌声。不是绕了点路才能站在这里，我们一样可惜。